船，一个机制作用大于其定位作用的一个物品，它就好比你买了一款产品，但你没有按照这个产品的说明书而使用，结果你发现不按照说明书上面的使用得到的效益反而比按照说明书上面使用的效益要高，而这就是船的独有魅力。所以说在本期视频呢，我都会给各位带来这个非常抽象的船。首先，船的合成呢，你首先得准备好5种同类型的木板，在工作台里面像我目前视频中这样的方式所摆出来一个类似于 U 字形的样子，这样你就可以制作出来船。而不同类型的木头，它们所制作出来的船颜色是各不相同的，但整体外观是完全一模一样的，只是换了个颜色而已。但在这里面有一个例外，则是竹筏。竹筏本身的外观跟其他船的样子是有一定区别的，但实际上它的碰撞箱和相关属性跟普通的船没有任何区别，所以说这一方面各位无需在意。回归正题，像船这个属性的话，很多人都会给它当成一个代步工具来看。表层方面的作用，也就是给它当成一个水上工具使用。除开水上环境方面的情况，如果说你当前所在的群体为冻洋这一类群体，它是有冰的，你在冰上使用船，滑行的速度会变得非常快。在普通的冰或浮冰上移动的话，它的速度可以到达40米每秒；如果说是蓝冰的话，则可以到达72米每秒。这两者的速度不管是哪个，都超越了鞘式飞行时移动的最快速度。所以说，依靠这一层机制，它也成为了很多交通的首选方案。但实际上，船的功能远远不止如此。就像我最开始说的，你只看到了它表层方面的作用。如果说你往它的深层方面给扒一扒的话，你可以发现它有一个非常厉害的机制。这个机制就是绝大部分的生物在碰到船的时候，它都可以坐到船上，并且它们上了船之后，它们是不会主动下来的。但是这一方面是有一个例外的。如果说这个生物它本身是不能上船的，但是它是有幼崽形态的话，它在幼崽形态时候是能上船的。但如果说这个生物它在幼崽形态的时候就上船了，它等到成年长大了之后，它这边就会自动下去。可以确定的一个点就是，如果说这个生物它本身是不能上船的话，但是它有幼崽形态的话，这个幼崽形态就是可以上船的。同理，在幼崽形态的生物长大成年之后的话，它这边都会自动脱离船啊。但我要说重点并不是这个，而是船它是没有生物类型限制的，影响这个生物会不会上船的因素则是取决于它的体型。这就意味着某些体型并不是那么大的敌对生物的话，它这边一样是可以上船的。哪怕它已经对你有仇恨的话，它只要上了船，它就是下不来了。这一方面属于是非常的有实力了。甚至在很多生物的驯鹿机制里面的话，他们并不会把船给定作为障碍物，因为船的话它属于实体。所以啊，如果说你想把这个生物给引过来的话，你只需要站在船的后面，他们会直接自己上船，他们甚至连避让都不会。但这方面还有个需要注意的点，就是如果说这个敌对生物上船的话，你要离它再近，它还是会直接攻击你的。实际使用方面有一个最好的例子就是末影人。我们都知道，当玩家招惹末影人之后的话，末影人它会传导玩家的周围，从各个角度对玩家发起攻击。加上它移速高、伤害快、工具长的这几个特性，就导致了它是一个非常难缠的玩家。但它的机制里面还有另一个说法，就是如果说你在不主动招惹它的情况下的话，它是不会对你发起攻击的。在你没有招惹到它的时候，它是几乎不会传送。这个时候你在它的旁边放上一艘船，给它挤到船上的话，它上船之后，这边就可以对它发动攻击了。是的，它在船上是并不会进行传送的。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方式轻而易举的将它击败，并且获取到它的末影之处啊。当然，在运输方面，它同样是一个好手就比如说有些生物像村民，它是无法用拴绳给它拴住的。这个时候的话，你就可以给它挤到船上，然后你用拴绳的话是可以拴住船的啊。是的，在1.21之后的话，你用拴绳是可以拴住船这个实体的，并且这样船它本身就是一个在水上移动的工具。如果说你要运输的方向是有水的话，你则可以直接驾驶着船开走。如果说是陆地的话，你直接用拴绳拴住它，它的速度也不会慢。在运输方面，属于真的是两全其美的选择了。而这就是一个小小的船能做到如此多的功能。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游戏知识。